蔡董事长、周老师，还有我们的这个 Alan 处长，我们的尹教授，以及在座的各位嘉宾，大家好，我是资诚联合会计师事务所以及资诚永续发展服务公司董事长黎化。那今天很开心，也很感谢主办单位的邀请，让黎化能够来参与我们2022年富邦全球化讲堂这个盛会。那我们这个场次主要要讨论的是不同的国家他们在近邻的策略以及在近邻策略落实上面的经验的分享。那近邻排放一刚开始蔡董事长也有提醒我们了，这个近邻排放现在是全球共同努力的目标，有没有办法达成其实会影响到各国民众的生命财产以及各个国家的经济发展。那我们 PwC 台湾多年来协助台湾的企业在因应这个客户，在因应投资人以及企业他自主自发的要对这个全球贡献一份心力来做减碳的时候，他需要订定不同的减碳策略、减碳规划以及他的落实行动。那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也深深的了解到企业他要落实实践达成近零排放的目标，需要国家在近零政策以及规划上面有完整清楚的脉络以及说明，以及国家政策的支持以及带领。那也因此我们在今天的这个讲堂里面，在今天的综合座谈里面，主办单位也特别邀请了不同领域和不同国家的代表来跟大家做整个国家层级的近邻规划政策以及实践经验的分享。那今天呢，在这个综合座谈 session 里面，我们有四位贵宾，四位语谈人。第一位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台湾的经济部曾文生次长。我相信在座的来宾都认识我们的曾次长。那曾次长在台湾的公务行政体系有将近20年的经验，从2018年开始担任经济部次长。规划也主导着我们台湾能源跟产业部门的转型，是我们台湾近邻转型的关键人物以及重要的推手。那我们第二位的语谈人是欧洲在台商务协会联合主席庄胜勋庄博士。那庄博士他除了是几家再生能源跟碳资产管理公司的共同创办人以及总监以外，那同时也是国际再生能源凭证标准的共同创办人以及董事，以及欧洲在台商务协会中台湾委员会的联合主席。不好意思，非常多非常长的这个title 名词要介绍给大家。那这个庄博士他也是我们台湾再生能源以及气候变迁领域的大前辈，非常开心我庄博士今天在这里跟大家做这个相关的分享。那我们第三位语谈人是法国在台协会经济处处长庄彦安庄先生 Alan。 好，那庄先生 Alan 他9月后才赴台湾的法国在台协会就任。那之前呢， Alan 他除了服务于法国的经济部以外，也在许多不同的国家派驻任职，例如阿布达比，那也例如沙烏地阿拉伯的利雅得，也包括到美国纽约以及新加坡，那也曾负责亚太地区相关的事务，所以对于我们亚太地区，对我们台湾有非常高的这个认识程度。那也非常开心我们今天邀请到 Alan来做这个法国相关经验的分享。那第四位语谈人是来自韩国的尹顺珍尹教授。尹教授在文在寅政府时期担任韩国2050年碳中和委员会的共同主席，以及韩国环境部永续发展委员会的主席，是韩国推动碳中和与近邻政策的重要的推手，那有相当丰富的学术研究以及政策参与的经验。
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会有四位语坛人先各自做20分钟的分享。那在这20分钟的分享之后，怡桦会再上台来，跟四位语坛人进一步就教，以及展开我们今天相关主题的对谈。那接下来就请先大家欢迎我们的第一位这个语坛人，我们的曾文生曾次长，谢谢。谢谢李董事长。那因为曾次长今日临时有立法院的备询行程，所以无法亲临现场，但曾次长仍然很重视我们这次的讲堂活动，所以也特别录制了影片与大家分享国家的近邻经验与策略。那稍后的综合座谈呢，将由经济部研发会庄明池执行秘书代表语谈。那接下来请将您的目光移向前方的投影幕，让我们一同来观看曾次长的分享。谢谢主持人李怡桦董事长，还有陆代表，以及各国的使节，还有我们台大风险中心的周桂莲周主任，以及与会的所有的来宾，大家早安。我是经济部次长曾文生，今天真的非常抱歉，因为立法院要审查预算，所以我必须出席财政委员会，所以没有办法到现场，那只能够用录影的方式来跟各位报告，就是政府在整个近邻的推动工作上面有哪些主要的想法跟规划。那首先我们知道今年在埃及举办的 COP27 已经结束，那今年的最重要的一个方向就是如何能够共同实现。去年 COP26 事实上在减碳的工作上有非常重大的突破，全世界超过100多个国家都已经签署了，或已经对外公开发表，将以2050达到近零排放作为国家的政策目标。那世界各国也都纷纷开始努力如何达成这个目标。那在达成这个目标的过程里面，事实上有几个重要的工作是我们要去注意的。首先就是我们要开始专注去寻找各种的可能的技术解方，就是要有各种的 solution。 过去我们有 commitment， 我们有承诺，或者是对于气候变迁等等的状况表达了各种的忧心，可是这些优先最后都必须化成实际的行动方案，而这些实际的行动方案需要有具体的解方。那在解方方面，事实上不是单一的一个科学技术，或是一个单一的方法，或是单一的政府、单一的企业，或是 NGO 的倡议就可能完成。事实上这些工作必须要所有的人一起努力，包括政府的政策规划、企业的努力，以及民间单位的共同协作，或是在一些新的议题上的倡议能够给我们很多的建议，这个才有办法让我们在近邻的进度上面能够让速度加快。那为了要实践，所以最后我们一开始还是要先回到，就是说那要实践我们要解决哪一些问题， solution 是跟着问题而来的。那对台湾来讲，台湾近邻转型的框架其实很清楚啊，我想说在之前的大大小小的会议里面，政府已经都对外说明，我们必须对症下药，就是看清楚我们大概有哪些的问题。那碳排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就是温室气体的排放从哪里来的。那温室气体的排放在台湾来讲大概有主要有几个部分，第一个当然就是能源部门的排放，而这个对台湾来讲是比例最高的，它大概占了90%。那另外所谓非能源的排放，原则上它是应该就它大部分是来自于工业生产制程，那当然少部分会来自于畜牧业等等。那能源排放占了90%，其实在这里面90%里面56%是来自于电力部门，34%是来自于其他的非电力排放。那比较大的大概就是使用汽柴油的内燃机引擎，就是交通部门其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个排放部门。那另外一个就是锅炉的工业生产的时候锅炉加热所使用的燃料。那我们如果清楚知道说我们的碳排是来自于哪里，我们就可以针对这一些具体的方向来做改善。那当然最大的一个占比事实上是来自于电力部门。那电力部门如何有效的来减碳减少排放，就会是一个重要的工作。那打造整个零碳能源的打造一个零碳的能源系统，事实上
到目前为止，截至目前为止，国际上大概就是三个非常比较重要的方向。第一个是再生能源。那再生能源的发展其实这几年的速度非常的快。那在国内事实上光电跟离岸风电是我们整个再生能源发展的主力。那这一段时间以来光电跟风电的成长都非常非常的显著。那其中光电如果是以2016年来做个基准的话，我们的光电至今已经装置了超过 9.3 个 GW， 是2016年的时候的装置容量的 7.3 倍。那离岸风电今年陆续并网，也已经超过了180只的离岸风电已经完成并网的工，已经陆续装置完成，陆续在做并网的工作。那上个月底到上个月底11月底到12月初，我们也看到了一些新的指标，就是我们的风电的发电能量已经突破了一个 GW， 就达到了100万千瓦。那这是一个可喜的状况。那我们预计接下来2023、2024、2025这几年离岸风电的成长速度会更快。那这小水力的部分还有地热以及海洋能的部分，这是接下来我们一个重点发展的工作，尤其是地热与海洋能，它的那个蕴藏潜力非常的大。那我们也透过了再生能源发展条例的修法，希望能够让地热的发电推动能够快速向前，在探勘的部分能够给予比较简化的行政流程，让探勘的工作可以快速的往前推进。那也把后续的一些法律竞合的关系做了一些厘清。我们希望地热将会是台湾第三个重要的再生能源发电的模式。那海洋能配合离岸风电海事工程的发展，海洋能也将会是第四个我们非常重要会去努力致力提高它的发电量的一个再生能源发展项目。那除此之外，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未来到2050的时候，除了这些再生能源以外，整个电网要维持它的一定程度的惯量，所以我们还是会有天然气发电的机组在运转。那这些天然气发电机组我们要透过两种方式来减少它的碳排，其中第一种就是加氢来减少它的碳排。那这是一个短期之内我们开始会逐步试验的方式。台电公司也跟西门子公司签订了 MOU， 我们将会在新达电厂来尝试一个新的就是混氢发电的一个新的天然气机组的运转方式。那也跟三菱公司针对燃煤机组的加氨减碳也在做相关的一些研发的工作跟合作的工作。那我们希望说在未来我们为了要维持整个电网稳定而存在的这一些火力发电的机组都能够有加入其他燃料减少碳排，以及在尾端最后能够加装碳捕捉再利用或是碳捕捉封存的各种装置，能够达到零碳的目标。那谈到能源转型，谈到这些能源的改变，其实对于一个政府来讲，或者是对于国内产业，大家最关心的就是我们是不是有足够的能力去支撑这样子的一个方向，对台湾的国家竞争力而言会不会减少我们的或是压抑我们的国家发展的竞争可能性。那我想说这一个部分我也提过非常多次，在这边再一次跟大家做报告，就是其实我们大概可以看到我们国家的整个 GDP 里面有将近 10% 是用来进口化石燃料。所以我们从过去历年的 GDP 的成分来看，就是进口的分量里面有一块最大一块就是我们的能源进口。我们的能源进口大概平均约换算成台币大概平均就是2兆的规模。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庞大的数量。那未来我们会发展再生能源，讲简单一点，我们会将过去就能源这一个部分比较像是矿业的，我们透过采矿的方式取得石油、天然气跟燃煤。在未来我们的电力取得是透过再生能源，那再生能源占了比较大比较高的占比之后，我们其实的状况是电力设备的生产，那是台湾的强项。好，就是我们怎么样子能够透过制造业的生产来汲取地球的自然科学里面的一些
位能、动能或者是光能，来让我们取得新的能源，等于是在自己的国土里面找到了一种新的矿，而这个矿事实上不需要再进口，我们可以透过设备来取得这一些地球的能量，让这些能量转换成电能供我们的能源使用。那这样子的一个发展过程，其实如果全世界都朝向再生能源发展，对台湾来讲这将是一个有利的部分，因为天然资源的禀赋我们没有办法取得，但是透过这些电力设备以及新的科技方式的发展来取得能源，这将会是台湾比较有竞争力的面向。所以我一向都觉得说，如果全世界都依照着现在的规则开始朝向再生能源来发展，那对台湾本身而言，一个缺乏化石燃料禀赋的国家，将会是一个有新的机会，让我们取得更好的竞争条件。那如果要往下发展，就是在整个能源部门的转型上面，可能接下来聚焦在短期之内聚焦的焦点，就是这七个字，就是有关于就是风、光、热、海、氢、储、会。那风跟光大家都知道，就是风力发电跟太阳能发电。热、海就是我刚才提到的地热跟海洋能。那当然在这个中间会有氢能。氢能是一个现在全世界都在高度关注的新的能源使用的方式，那主要是它有没有可能取代像天然气这样子的一个燃料，变成一个新的可以变成国际贸易的燃料，这是其中第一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再生能源的整个系统，如果它在发电高过于负载的时候，我们如果把它储存起来，除了我们过去常用的抽蓄水力，还有未来我们有更多的化学能电池之外，氢能也是另外一个我们可能要选择的一个储存能量的方式。那当然它，我刚才已经提到，它如果再加入火力发电或者是燃料电池发电，它就会是一个新的燃料。储能那不用多说，这个绝对是再生能源加入电力渗透率越来越高的状况下，储能会是一个重要的工作。而经济部也在今年度开始强力的去推动，就是我们的光电厂搭配储能的这样子的一个做法。那在光电厂搭配储能，事实上会有很多的中效，除了能够调节再生能源的稳定供应之外，最重要的一个效果就是我们在光电厂装了储能设施之后，我们的电网的使用效率将会提高，我们将高峰时候的电能储存下来，光电厂发的电储存下来，它需要使用的馈线的容量相对来讲就会降低，反之一条馈线背后可以接的光电的装置容量将会成倍的增加，就是一条1 mega 的馈线，过去我们只能够搭配1 mega 的太阳光电的装置容量，那加了储能以后，它可能可以搭配 1.6 mega 瓦特 甚至2 mega 瓦特 的光电，那对我们电网的使用效率将会有大幅的提升。那这些储能设施对于我们未来它会在夜间风的时候将电释放出来，对于我们这个供电稳定也会有更大的帮助。那最后一个会就是碳会，就是主要是 CCUCCS， 那这也是我们现在正在快速发展的一个项目。那为了要让这一些减碳的工作能够加速进行，那政府说制定政策来鼓励企业以外，也要求我们的国营事业能够来以身作则。大家都知道国营事业是我们最重要，由于主要是分布在我们的基础产业，那它包含了两个能源公司，就是台电中油，以及我们一个最重要的基础产业，就是钢铁业中钢。那这三个公司当然是台湾非常重要的排碳来源，不过它也是国家发展的经济发展的重要基础。那为了要能够加速减碳，我们也要求三家国营事业，尤其是台电，要快速的将自己的碳排系数能够下降。那这件事情台电公司会努力的去进行。那中油也要开始去设想自己未来在汽柴油供应量开始减少以后，整个转型的方向怎么样子能够让我们过去把它当成是燃料烧掉的这一些
化石的矿，我们不要再讲燃料了，因为以后它可能不是当燃料，能够变成产品，尤其是变成一些复合型材料，能够供应未来电动车等等电动载具所需要的轻量化的结构的需求，这将会是国营事业等等化石啊石化产业重要的一个工作方向。那中钢的部分怎么样子去减少整个高炉炼铁过程里面的一些碳排量，这也将是中钢公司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工作。最后我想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可能在这边也跟大家一起分享。台湾的能源转型做的转型，其实我们看到了很多的工作是要把现在的各种有含碳排量的燃料做替换，就是能源部门的转型。那能源部门的转型碳排占了 90%， 那有部分我们要将现在内燃机引擎的车辆改成电动车，那整个电动车的发展将会带动一波新的产业发展跟新的可能性。那过去台湾在电子电机等等产业里面所累积下来的雄厚的实力，在整个电动车发展的过程里面，希望它将会变成是一个重要的助力，让我们在未来电动车的整个国际产业链上面能够扮演一定程度的角色。那这一些新的生产方式也将会逐步的智慧化。那除此之外，我要特别提起一点，这一点可能过去大家都比较少谈到，就是我刚才前面提到的能源的使用逐渐的要转换成电力。那转换成电力以后，过去我们的取得的发电方式事实上是将化石燃料燃烧取得动能以后透过转动来发电。那未来呢，这样子的发电方式将有各种转变，包括风电，包括光电，包括地热等等，都会有很多的不同。那这一些新的发电设备的生产会是台湾一个非常非常重要要去着力的产业面向。所以对我而言，就是对于经济部来讲，我会认为说台湾的能源转型的过程里面，有效的去布局我们能源产业，包括电力设备的制造生产、电网的调控服务，这些相关重要的产业，会是台湾能源转型最核心的工作。这些产业如果能够发展的顺利，我们取得能源的方式将会更多元，我们取得能源的方式也会更稳定，台湾本身的电网也会更稳定。所以我认为说这是一个核心的工作，台湾要建构一个以发电还有输电还有各种的调度辅助服务为主的电力设备产业，将会是我们能源转型成功的一个重要的工作。这不止台湾做，我们也可能要寻求跟我们一些国际上合作的国家比方说在电力设备技术上面比较先进的国家能够合作，能够发展出更有效率的生产方式，让台湾的能源供应能够更稳定。那最后我要再一次跟各位抱歉，因为立法院的关系没有办法亲自出席，但我要跟各位分享的事情是当人类多数的人类决定我们要在2050迈向近零的时候，零这一个数学上的观念其实就发挥了非常重要的影响人们观念的一个影响力。因为零不是一半，不是 30%， 那更不会是过去我们定的目标，就是2050的时候我们的碳排量要得到2005年的一半，就是有两个完全你不知道它数字的参数在那个地方。零就是零，你只要一启动汽车打开冷气就开始有碳排，你怎么样让这些碳排不发生，这是人类共同的功课。那我想说经过了一段时间的倡议，现在是我们寻找解方的时候。那这个解方不只是科学的解方，因为很多科学的技术要能够在市场上运用，它需要法律的规范，它需要财务的支持，它需要人民的共识。我们的沟通会一直进行下去，我们也希望这些相关的工作能够逐步的加速，就像飞轮一样，我们一直给他一个定向的力量，
能够让它的运转速度越来越快。最后希望说今天的大会能够顺利成功圆满，谢谢。